有180多栋历史的布袋新闻嘉应庙冲水路也启用，逐档往吸数万名信众来接。立委蔡依瑜认为，即摆丢票已经无法需求，含县府联手重新拍造王船码头清水景观空间。那原本是愿望会当看会赴无，即届可以跟得上。那到尾啊，科伦的整个的工期卖某项所以当这届整个仪式结束了，我们就马上启动所有的工程的整建，包括景观的设计。那希望伫明年的时阵这个所在搭配几百年的这个冲水龙迎启用的活动会让这个地方感觉起来更有声有色而且感觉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象征。上团20尊大天顺手山海启王爷，提早一天会伫新闻外海王船顶头，对着8楼到王船码头，做伙到新闻嘉应庙为应付王爷来接收。应付王爷伫率领众神入水来迎启王。阮的游山的启王甲游海的启王，时间到，伊就是入来到外海遐，要转来补给，所以搁较有啥物迄落嘛是着爱甲举办这个庆典，通互伊迄个王船会当靠岸来补给一寡粮草，伊一年当倒转来一摆，闹热过了，28甲阮应付沉水，安尼做伙接受了后，伊就搁出去迄个巡视，阮这个沿海的迄落境界，拢一当游山迄启用甲游海启用，拢会转来。王船码头因为长久来使用，加上游客是真济，所以场馆安全性不足，以及空间无符合现况来使用需求等问题。为了改善这状况，立委蔡依瑜和县府争取中央600万的补助，透过整体规划征收，并且伫水准设置清水景观的楼梯，让民众会当更加接近生命。改造工程预计今年的11月就来完工。记者黄美佳关仓报道。